着能源紧张和环境污染的加剧，清洁环保的太阳能得到了前所未有的发展。在被广泛应用于热水供应之后，太阳能再次被赋予冬季采暖的使命。四季牧歌太阳能别墅采暖及供水系统由此应运而生。现在，我们对整个系统做一个详细的了解。在晴好天气，当极热器温度高出水箱底部水温8至10摄氏度时，系统热交换循环泵启动，热量随介质从极热器不断流入水箱底部的换热盘管，水箱内温度不断上升，达到上限温度后，热交换循环自动停止。当用户打开热水龙头时，冷水流经水箱顶部的换热盘管，被加热为热水。停止使用热水后，当室内热水管道的温度低于设定温度时，管道恒温循环启动，以确保用户一开就有热水。当水箱内水温低于设定热水使用温度时，系统自动切换为辅助能源供热装置，以满足用户的生活热水需求。在采暖季节，当房间温度低于设定的下限温度时，地暖循环泵启动，以置换水箱中的热量，地暖管道升温，达到采暖目的。连续的雨雪天气可能导致水箱的水温达不到设定要求，此时并联设计的辅助加热设备对地板采暖系统直接加热，以确保用户的采暖需求。同时，用水系统与辅助加热系统的串联设计，用水管道并装有定温循环装置，确保了热水龙头一开即出热水。炎炎夏日，水箱温度达到65摄氏度后，热交换系统停止工作。当极热器温度过高达到95摄氏度时，系统遮阳装置自动启动，以确保整个系统不会因过热产生安全隐患。此外，你也可选择自动散热装置，实现系统防过热保护功能。四季牧歌太阳能别墅采暖及热水系统的推出，不仅满足了用户全天候的热水需求，也解决了冬季取暖的难题，在为用户创造高品位生活的同时，也节约了能源，保护了环境。